在奥莱尔的一个引领下，双方的拳也是步到了重庆奥体中心。从刚才升国旗的阶段对每个球员的这个面部特写镜头来看，今天这个泰达队的国内球员方面，这个在面部表情上显得非常非常的紧张。随着主裁判奥莱尔的一声哨响，由 PPT 为您带来的2018赛季中超联赛第29轮重庆斯威主场迎战天津泰达的上场比赛也是正式的开打。上半场首先开球的是客队天津泰达，一身白色的比赛服上场屏幕右侧来向左侧进攻，而重庆斯威呢是一身红衣上场屏幕的左侧来向右侧进攻。来看看这一次进攻，弗兰基尼奥左脚的低射打的呢是比较的坚决，但实际上整个的发力以及角度不是特别的好。重庆是下一轮的主场去打恒大，最后一轮呢去碰已经掉级的这个贵州。30米的距离，看架势应该要直接打了。来看看乔纳森，打的还行啊，这球球速挺怪的。对，阿金博可惜没停好。球速是足够了，但是角度没有转开。的确是没什么角度啊。看看这一次的进攻怎么样？不错。再给阿兰卡尔德克左脚的机会。哇，还有上来这一下，给他门前推射，打死了。这个必进之球啊！好不容易拿到球权的，丢失的又太快。这样的话对于天津泰达队场上的这个球员来说，体能的问题在下半场会可能会突然之间爆发出来。背身拿球回坐回来再搓起来，机会停下来，这边打门，漂亮。上场比赛35分半，费尔南多还是帮助球队能够在主场率先取得领先。费尔南多这一下真的是非常的灵巧啊，就很冷静啊，非常的机智，竟然和门将抢了一个第二落点。是而且呢从刚才的几次进攻的尝试来看的话，重庆斯威这一边的进攻慢慢的已经开始对于对方的球门有威胁了，不是防线的问题了。对，我们看一下慢动作，第一下这杨启鹏出来怎么会没有啊，第一下已经是费尔南多在第一时间其实控制了一下。是的啊，已经把球勾掉了一下，就是他一看门将出来他先停，对，我不直接射，跟你打个时间差之后呢，你落下来以后我拿第二点再推。没错。战术的角球给到禁区里，头球点到中间，还有机会左脚凌空射门，好的，出镜了。看这一下阿西莫彭，哦，乔纳森在绝境当中啊，上场比赛40分钟，天泰达通过一次定位球的二次进攻扳平了比分啊。对，这个进球确实有点运气的成分在。阿西莫彭在这个越位的位置上抬了一下脚啊，看一下可能还要等最后这个视频裁判的一个定夺。但是外围乔纳森的二连击啊，确实还是表现不错，因为这个球角球定位这个战术角球出来以后传的这个球的落点有点靠后了。没错啊，还是要通过 VR 的一个镜核实啊，看一看在这次进攻当中进球有没有越位。对，刚才边裁是没有举旗的，还是要看一下这个阿契猛鹏的这个位置和他裁判认定有他有没有干扰到门将。今天的视频助理裁判是王迪啊，第一时间呢要跟奥莱尔进行一个沟通。哎，算了，进球有效，还是有效啊！这样的话，比分是来到了1-1。对，主裁判奥莱尔也吹响了双方下半场比赛开始的哨音。边路出现了空当，推身后给过来，这是个机会。彭瑞到三角，乔纳森，哎呦，这一次左脚的点球点附近的抽射呀，没有上半场比赛那脚处理的好。其实这个机会更好，对，配合的线路很清楚啊，这一下套边。彭瑞这个球呢分的是挺清楚的啊，看了一下乔纳森的一个跑位，给的是一个倒三角的线路。替补席方面呢，今天看了看
老将吴庆啊，王维成，看这次机会，外围这脚大门、太正，八号丁杰质量还是可以，丁杰这是的压得很平啊。我们看重庆这边的球员体能啊，也有点支撑不住，直接打门了，哎呦，最后时间啊，天泰拿险些在客场是完成绝杀，球了。